一遇冷就咳嗽，记好2味中药。入秋过后，很多朋友一吹冷风就容易咳嗽，稍微吃点生冷也咳个不停，尤其一到晚上咳嗽越发严重。咳的痰呢是稀薄的、白色的，这多半是肺寒。风寒之邪上犯于肺，肺胃失宣，就会出现咳嗽，往往还伴有咳嗽声重、流清涕、喉咙痒、怕风怕冷等表现。那有这些表现的朋友可以记一下这个小方子，用干姜5克、炙甘草10克，加水煮开10分钟。这个方子出自《伤寒论》的甘草干姜汤。干姜能温中散寒、温肺发饮；炙甘草能益气补中、润肺止咳。2个药搭配可以治疗寒饮咳喘。你记住了吗？